禀大人，在。大人，怎么，在担心吗？没有。这个林文察出了牢，居然也不来看大人一下。我看此人呢，也不是个知恩图报的人。他如果就这样来答谢我，那倒不一定是个知恩图报的人。他现在不来答谢我，这就说明他一定是个知恩图报的人。 大人这话有点悬，把卑职给绕进去了。岂不闻大恩不言谢？他现在不来，那就说明他已经答应帮我办团练了。我走了之后，你要尽快找他谈，赶快拉起一支团练。往后这粤海运粮恐怕要靠他靠台用了。还有。 福建藩库的购粮款你要抓紧催催。我尽力办。只怕什么？我实话说了吧。这一次我豁出去帮大人扳倒莫秦，粮也筹集了，大人的差事是办了。但卑职把福建各级衙门也都得罪了。大人这一去，只怕省里不会让我在这里再待下去了。哼，放心吧。台湾虽然归福建管。 但朝廷更看重海防的大局。左大帅那儿保举你的折子，朝廷应该很快会批下来。他们撵不走你，一切等我回来再说。谢大人，大人一路小心，请。尽快找林文察谈，早点把团练给办起来。是。 是，英太尊吧？贵家是，有人要见太尊，请屈尊跟我过去吧。谁？在哪儿？就在那儿。请。哦，大人。 大少爷，大少爷，大少爷！哎呦，我的好兄弟啊！你怎么算回来了？哎呀，怎么谁都不告诉我一声啊？大少爷，请起来，请来。我怎么告诉你啊？是不才出了两天，你又去福州那边卖粮去了。我怎么告诉你？早知道我就不去福州卖粮了，我去牢里接你。傻兄弟，你以为我做牢坐，连路都走不了啊？谁说的？大少爷，坐。 我听说，孔大人要你办团友，你准备出山吗？不，这么快就知道了。哎呀，为这事儿，老夫人在那里难过，二少爷跟您憋着气，我能不知道吗？大少爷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忠孝不能两全呐。那就顾一个字。哪个字？ 哪个字在前面，就雇哪个。你的意思是，让我拉起队伍，办团友去打仗？是。你说说道理。这第一啊，做人不能忘恩，更不能忘情。就比方说我吧，当初要是没有大少爷您，就没有我阿三的今天。这辈子是死是活。 我跟定林家了。当年老爷为了救姚大人，撂下一家子人去北京，为什么？就为了一个恩字，一个情字。今天孔大人救了你，这份恩情比姚大人当年对老爷的还要大。你不帮他，那就是忘恩。这第二，为什么我们林家这么多年拼死拼活的干，可是从老爷到少爷您这儿？ 连个家都保不住，没有功名啊！凭少爷你的本事，拉起一支团友，既能尽忠报国，又能立功带顶子，那往后
就没有人敢欺负我们林家，也就没有人敢欺负我们垦民了。兄弟，七年不见，你这些见识从哪儿学来的？大少爷，你不要取笑我。其实这些念头，是我来林家这么多年，从老爷，还有少爷您的身上悟出来的。可是啊，有很多事儿，不是你想做该做，就能做的。大少爷，您要想办的事儿，没人能挡得住。可是我们不能自己找上门去，找事儿干嘛？哎，不是孔大人说要请你办团勇吗？也许啊，人家只是说说而已。倒是自己心中了。朝栋呢？朝栋，哎，阿伯是让我去叫我阿爹吗？等会儿叫，让你阿爹跟阿三叔多说会儿话啊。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。来，哎。来吃饭呢，文明吃饭。哦，你们先吃吧啊。文察这个人呐，是什么都好，他就是心太重了。哎，有些事儿你这么想，可是人家不一定这么想啊。比如说，那个办团勇的事情，他，你说下去啊。有件事儿啊，我说出来怕文察见怪，不说嘛他又，哎呀，哎呀，你说呀。我昨天去送粮，见到丁大人了，我还向他打听了这件事儿。他怎么说？他说那孔大人呢，也就是随便说说而已，那团友就是要办，那也不一定非得文察来办呢。啊，他真这样说的？真啊，怪不得这几天一点动静也没有。阿山，啊，不是我说你。你这个人办事儿就这点我不喜欢，你不阴不阳的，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说你揽在肚子里啊？你倒是跟我说一声嘛！文明，你还说你阿善哥呢？你自己呢？都几天了，你跟你阿哥说话了吗？哼，我跟他说什么话呀？我说话我招他打呀？哟，记仇了？我们林家可没这规矩，去叫你阿哥吃饭。我请他去。嗯，行，只要他不练团勇了啊，我就再招他次打，我也认了。谁让他是我哥呢，是吧？哥，哟，哟，坐好了，你看看怎么样啊？啊，阿三回来了啊！哎，阿母叫你吃饭呢，走吧。哎、好，走吧。阿母，来，快来看看。哎，哎呦呦，这东西好啊！哎，这是您儿子给您做的。哎，您快试试。来来来，快来来试试啊！试试，来。可以靠、啊，还可以。舒不舒服啊？啊，挺舒服。来来来，咱们吃饭吧。吃饭吧，啊。吃饭。来，阿三，过来。吃饭，吃饭啊！哎。哎呦，我去热热这汤去啊！哎，坐坐坐，吃饭。哎，阿母。哎。吃，阿婆吃。来，吃饭、啊。哥，这鸡蛋就当酒了啊。昨天呢，我说话有点不中听，惹你生气了。我在这儿给你赔个不是啊。儿子，你把这个给阿叔端过去，替阿爹向阿叔赔个礼啊。哎哎，别别别，这是干什么呀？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哎，不用了。儿子，跪下说。哎哎哎，不要跪。哎呀，你看你这是干啥？那我亲自向你赔个礼。哎，那怎么可以呢？哈，咱们林家可从来没有大的向小的赔礼的规矩吧？嗯，就是。你就接下吧。啊，好好好，那我就接下了啊。回去回去吃饭。来，大家吃饭。阿爹，文察，我觉得，我们如果要报效孔大人，那办法
应该也挺多的。嗯，哎，你接着往下说。嗯，比方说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几年卖布卖粮的钱，拿去买些枪送给孔大人呢？阿善说的有理，这件事啊，我们可以商量商量。嗯，阿嬷，那咱们家有多少钱？能够买多少条枪啊？阿善，嗯，即使去买枪，又到哪儿去买呢？我估摸着啊，我们家现在现有的钱买个百十来条枪不成问题。啊，我认识一个人，这个人你们也都认识，就是草山堂做生意做的最大的那个杨志。哦，就是常常买我们染布的那个杨老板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他。他呀是个好人，可是，哎，他怎么会有枪呢？哎呦，我的阿婶呐，人家何止有枪啊，连大炮都卖过。生意都做到南洋去了，哦，别看他平时笑呵呵的，那叫，怎么说来着？低着嗓门唱戏，真人不露相。那你现在保证能买到枪？没问题，你给我7天时间，我肯定把枪买回来。哎，这事儿可以，也算是我们报答孔大人的一点心意嘛。啊，嗯，阿母说行就行嘛。阿山，嗯，你明天去买枪。好，我明天就去。啊，好，喝茶。哎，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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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坐下喝，坐下。啊，买枪回来后啊，我立刻就给你下任命，让你任台湾的团练总办。丁大人，我觉得我自己还不是那块料。嗯，再说。看林文察会怎么看我，他们林家人会怎么看我？哎，将相无种，男儿自强。我就是靠军功出的身，拿命换官，谁能说你？再说你这样做也是替他们林家报恩，这是去打仗，又不是去吃宴席，他们家知道了也会感激你的。哎，丁大人，要是孔大人来了以后仍然让林文察干这事儿，哎，我这你就不用管了，你立刻去买枪，回来后啊，帮我拉一支几百人的团勇，有了人有了枪，我就好说话了。好吧，我这就去啊。嗯，去吧。老爷，真是失迎失迎啊。哪里哪里。老爷，来，老爷，请进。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好好好，来，请坐。哎，好好，您请，您请。啊，好。哎呀，请坐。哎，好好好好。哎，您坐，您坐。老爷，给客人上茶还是上咖啡？上一杯莲子羹吧。是。不必了，不必了。别客气。好好。你的来意啊，我都知道了。一句话，佩服。哪里哪里。你们林家做人做事总是那四个字，先国后家，令人感动啊。要多少枪你说个数、啊、就是不知道杨老板您这枪卖多少钱一条。你带了多少钱？我带了5000两银子。我这枪啊是最新式的火绳枪，从英国运来，包括所有的费用，不赚你的钱，也得50两银子一条啊！啊，10两一条，那我带的银子就只够买100条枪啊！哎呀，我给你200条，啊，杨老板，那我带的银子，那还得再多5000两才对啊！哎，那100条算我送给你们的。啊啊！嗯。送给我们，啊！我是个做生意的，俗话说，无商不奸。您慢用，谢谢啊。可是做生意的，也有国。也有家呀。哎呀，说的是啊。哎，
眼下海匪猖獗，弄得官府不安，百姓不安，我们这些做生意的就更是不安。嗯嗯，对对对对。就拿我们家和台湾的生意来说吧，这几年就特别难做。哎呀，海匪横行，我的商船都多少次被劫了，损失何止十万呢、可不是嘛。哎呀，现在好了，有了你们林家在台湾办一支团勇啊，今后绥靖地方，我的生意啊就可以少受多少损失啊。钱我库里现在就有，下午我就可以带你去取。真的？那可真是太好了。姚老板，回头我一定把您的义举禀报给官府。哎呀，给我搞一顶高帽子戴上，到时候啊你们再来敲诈勒索，我也就哑巴吃黄连，有苦难言了。别这么说，杨老板，岂敢岂敢呐、啊！哦，阿舅啊，我的宝贝儿哦！来，走走走，阿善回来了。阿善，阿善，钱买回来了，买回来了，先坐下吃饭。买了多少？都什么枪？200条，都是特别新的那个200条火绳枪。200条啊？怎么能买200条、啊？你听我说啊，那个杨老板他不是够交情吗？一听说是我们林家买枪啊，就多送了100条。这交情也太大了点吧？这100条枪可不是小数目，不会是因为别的吧？好像没有。哥，我们先别吃饭，看枪具吧。啊，看什么枪啊？枪我都送到官府去了。什么？送官府去了？谁呀？你？啊，怎么了？哎，我说，这我们家出钱买枪，这连看都没看一眼呢，你怎么就直接送到官府去了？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是，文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阿善，啊，你说说看，那么多条枪，我怎么往回带啊？话再说回来，那枪我送到官府，我也没有在枪上写我曾阿善的名字。你们林家的事儿太难办了，你给我站住！曾阿善，文明啊，这么多年你在我家吃，在我家喝，你闯了多少祸呀？我们的事怎么由得你来做主呢？啊，我告诉你，这个家姓林，不姓曾。文明，阿善，文明说的不错，这么多年来，从我爷爷到我妹到我们曾家人一直受恩于你们林家，这时间久了吧，我就自然把自己当成你们林家的一份子了。这是我不对。可是阿明啊，我自认为你们林家这碗饭我没有白吃。阿婶，从今往后我这个外姓人就不能在您身边孝敬您了，你自个都保重。哎，阿善，阿善，单少爷，让他走，有本事就别再回来。就这么走了？你回来了，我也该回自己的家了。要不然，我连自己姓什么都快忘了。就因为这原因走吗？
是啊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阿善，我们可以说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你后来又成了朝栋的舅舅，先生和秦娘也都是为我们家把命都献了。我们两个除了不是一个娘肚子里出来的，和亲兄弟没什么两样。从牢里出来之后，我才知道这么多年多亏了你在我们林家撑着，快三十了还没娶亲，我们林家对不起你。不说了，文察，大叔和大婶还有你从小就对我好，我做这些事儿是应该的。你刚才说我们俩是亲兄弟，有这句话就够了。文察，你我都是汉子，是汉子就得干些事儿。我现在无家无事，也就没有牵挂，我想干事。你想干什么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尽力帮你的。我现在还没有实在的想法，等有了我会告诉你，到时候扶我一把。我答应你。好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十甲田的田契，拿去吧。文察，要种要卖随你那边，拿着吧。不是，军粮嘛，我可以先给你拨一部分。军饷嘛，眼下不要说五千两，就是五百两我也拨不出来。大人，没有军饷实在是招不到团用啊。有饷有粮我要你干什么啊？各省各地办团练都是自筹军饷。哎，你不同啊，你是我让你去办的，日后啊我会想法子给你筹饷的，可眼下呢你得自己想办法。哦，对了，这块军牌你拿去，有了它你干事就代表官府了。我明白了，谢谢大人。田倒是好田，可眼下你也知道，海匪横行，这海面上极不安静，打出了谷子也运不出去，运出去了也卖不起价钱呢。要不然一百两银子一家我给你买喽。什么？一百两银子一家？你杀价也杀得太狠了吧。您别着急。哎，您别着急，买卖不成仁义在呀。要不然您再到别处看看去。
哟，回来了你，怎么样？想通了？嗯，想通了。哎，一共是5000两。多少？您说多少？这10甲田，每甲500两，这是通行的价钱，一共是5000两。您别开玩笑。我没开玩笑。这小店这也忙着呢，您改天再来。送客。送客。别动。都别动。哎，您可别犯了啊，这是彰化县城府台和县衙都在这儿，您可别犯傻呀。是啊，衙门，老子就是衙门的，给我看好了，看看。既然是官府，你要粮要饷，你早说呀！你给我听清楚，老子既不捐粮也不捐饷，哼，老子就是要卖了田，凑了钱，办团练5000两，听明白了吗？我买，我买，打银票，打银票，要现银，现银，现银，是，快！招募团练义勇，好汉快来报名，10两银咱价，2两饷一月薪。一人一支火枪，远比长矛威风。只是造就英雄，快为朝廷建功。明明是茶哥办团练，怎么就变成阿善了呢？啊！茶哥到底怎么了？茶哥还搞不搞我？哎，诸位诸位诸位，这事儿我也不太清楚。这不，明哥正在里面问茶哥呢，弄明白了就告诉大家，好不好？谢谢茶哥啊。啊！你们大家先听我说，啊！我在这里首先代表官府，向大家多谢了。大家都知道，台匪这几年啊闹大了，一开始还是在浙江的沿海一带闹，这一下啊又闹到福建了，眼看着我们台湾也要发生战乱。林大人奉了省里巡抚大人的命令，这个叫我曾某人办一支团练，为什么呢？为了保家卫国，啊，这个你们也都知道，没什么本事，就一条不要命。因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曾某人一个人吃饱了，全家都不饿。哎，别笑了，别笑了，别笑了。都站好，听我说。告诉你们，自打你们领了枪，领了银子，就是我管的兵了。往后我的话就是军令，不听的杀了你们就是执行军法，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拿着。是。话又说回来，我们走到一块儿的就是兄弟啊，往后有我的军功也就有你们的军功。不要脸。怎么事？你用别人的钱来买军功啊？我问你，你还要脸不要脸？怎么着？邓阿善，你不是说这200条枪上没刻你的名字吗？你手里拿的什么呀？吹火筒啊？不笑。哎，没话了是不是？没话了就把5000两银子还给我。不还银子，那好，把枪给我，啊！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老师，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老夫人、大少爷，得赶快去啊，要不然真动了枪，什么都晚了。哦，那我去看看。不，还是我亲自去一趟吧。走啊！王八蛋，我今天跟你没完！张嘴，你打！来说，来说，你打！张嘴，你不打死我，我就宰死你！疯了，你个穷崽子！打你打！你打我！打打！你打死我！再说，打死我！有本事你打死我！闪开！啊！你打！闪开！有本事你来啊！啊！闪开！怎么办？你还真用枪啊？滚！教训教训就行了。怎么办啊？开枪了啊！有本事你打死我！啊！你打！谁不信我把你崩了？信不信？教训就行了。好啊，开枪！有本事你开枪打死我！教训就行了。教训教训就行了。总管，总管，教训教训就行了。开枪啊！阿善。
阿善，放开我！邓阿善，打我，给你打，给你打！来啊，打我！文明，文明，过来！你们快把这孩子带去看郎中啊！是，是，来，走！啊，大舅爷，你真下这个手啊？你还是人吗你？阿三，快扶二少爷回去！哎，去，你帮忙！二少爷，怎么阿善，我们为满。阿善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文明他不懂事，你多包容一点。你怎么就下得了这手啊？少爷，不能饶了他，得好好教训那个白眼狼。大哥，你别去，曾阿善这家伙心狠手辣，他还有枪。好了，别胡说，你大哥不怕他的枪，我也不会让他去。大哥，您倒说句话呀！就是啊，拿了人家的钱买枪换官，反过来打人家，你们说说，你留在他是不是个人呢？你帮他扶扶。好。怎么会这样嘛！哎，查哥，你为什么不敢团练？叫这般小人得志，干脆把枪要回来，我们干！好了，大家都别这么说，他们是兄弟吵架，牙齿还有咬着舌头的时候呢。大家请回去吧。好，大家请先回去吧。啊，回去吧，啊，走了。啊，查哥，三个有，好，你有话说一声。就是，我们走。走，太不像话，太不像话，太不是东西。阿查，阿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或许我们林家的劫难还没完呢。你千万不要这么想，儿子听阿母的，您放心好了，儿子哪儿也不去，我就守着林家，守着您。您过来，大人，粮食呢？运走了。谁运走的？是那个丁大人。什么时候运走的？运到什么地方去了？昨天刚刚运走，好像运往福州了，应该还没开船呢。嗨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开船。是，快开船！不许开船！不许开船！大人，叫他们下锚。大人，叫他们下锚。下锚。是，下锚。一边说吧。怎么回事？福建这边海匪也闹上了，好几个沿海的州县都要调陆营过去驻防。省里下了紧急公文，叫我立刻买10000担粮运过去。福建的粮仓里历年就有余粮，要这么急，从台湾购吗？这个属下就不太清楚了。省里下了公文，我只有照办。这几批粮是朝廷明文调往浙江的。必须马上调往浙江。那省里追问起来呢？我去说。哎，大人，哎，大人，省里购粮的公文我已经下到押粮的陆营手里了，这10船粮只能运往福州。你的意思
这些粮我都运不走了。哦，那倒不是，关键是陆营也接到了福建提督的手谕，恐怕他们不会听大人的话，将粮食运往浙江。你呢？你愿意协助我将粮食运往浙江吗？属下毕竟做的是福建的官，请大人不要为难属下。丁大人是台湾本地人吧？大人问这个干什么？姑父如许好山水，不应有此两面人。这大人，这十船粮食马上运往浙江。大人，卑职是奉了福建提督的军令将粮运往福州的，要是运往浙江，卑职这颗项上人头恐怕就没了。这有提督的军令，大人请看。那就停在这里，暂且不运。大人，要是提督大人怪罪下来，那怎么办？我是台湾兵被盗，现在是我在管你。是。治军之事，我是会杀人的。大人，怎么办呢？你们敢不敢找朱云？刚才的话你也听到了，台湾的陆营毕竟归他管。丁大人，我们家大人请你到大宅衙门去一趟，请吧。林文察的团练拉起来了吗？他不愿意干。他怎么说？听说他不愿意干，属下就没去找他。那就是说，办团练的事儿，你一直没办了。办了。怎么说？200人的团练，属下已经拉起来了。谁在管？曾阿善。曾阿善是谁？林文察的七舅。我现在要台湾的团勇帮我运粮，你将那个曾阿善请来。怎么了？叫不来？还是不愿意叫？孔大人，孔大人，孔大人。属下在码头上已经跟您说了。属下现在是福建的官员，请大人以后不要为难我。陆营我调不动，台勇我也调不动，看起来何锦何大人的功夫真是下到家了呀。你去吧，今后台湾的事儿我会一竿子插到底，我不会再找你。来啊，在送客。是。你现在是代办，等办完了这件事，我就给你从省上请一个6品的总办顶戴，怎么样？可是听说凡是运往那边的粮船，海匪都会派重兵围截，小的就200人的兵，丢了命是小，误了大人的差事，那可是大事儿啊。事故三分险，只要你尽了力，我不会怪你的。什么时候动身？今天半夜。陆营会放心吗？我也去。好吧，我这就去布置。你说对吗？哎呦，你怎么这样喝呢？啊，这得一勺一勺的喝，你看多烫啊。行了，我自己来吧，我都30了。嗨，80了，我也是你阿母。来。阿母，您说我们要是真能守着这些田，守着这间屋啊，您说咱们自己啃自己住，这部里人家吧，人家别惹我，说实在的，我一步也不想离开雾峰。冯明啊，话也不能这么说，这雾峰啊归台湾管，台湾呢归福建管，这福建呢还归大清国管呢。这大清国要是好了，那咱们也就好了。是这样啊。可躲也躲不过去啊。躲？你往哪儿躲啊？以前我们的祖先就是因为活不下去了才躲到这儿来。你放心，这国大了，活路也就多。